你也不希望他跟周渊再见面吧？带着安宇走，离开这个地方。最近我家里有事儿，我得回老家待一段时间，可能就不能回城了。你走，芳芳怎么办呀？你照顾芳芳这么久了，她的情况你都熟悉，我这一时半会儿去哪儿再去找一个护工啊？刘姐，刘姐，照顾芳芳这几年，我们早就有感情了。要是家里实在有事儿，我肯定不会走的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我一会儿把钱转给你。谢谢姐。谢谢你照顾芳芳。方总监，这是红星电通的股权说明。安宇，你是听不懂我说的话吗？我今天早上说得很清楚，我要的是红星电通详细的股权结构和职工手上的持股比例，不是这些简单的概括。这些东西对我来说没有任何用处。我知道，但是红星电通的股份太分散了，一天的时间是做不完的。还有一件事情我说得很清楚，如果完不成工作，请提前告知。方总监，以红星电通股份的复杂程度来说，一天的时间根本就不够。你在布置任务的时候肯定知道这一点，也就是说你在布置一个完全不可能完成的任务。邵总，我是这个案子的项目经理，没错吧？我有权管理我的员工，也没错吧？这个案子在时间上很赶，林董希望我们抓紧时间，这些是你传达给我的，这些都没错吧？没错。没错就好，邵总。您现在是在干预我的工作，如果因此案子出了什么问题，您可以全权负责吗？邵总，您的专业和能力我非常的钦佩，但是我希望您能把工作和私生活分开，不要把个人的感情带到工作里来。方总监，到底是……对不起，是我没有把工作做好。股份的事情我会跟进，一定用最快的速度拿到最详细的报告。算了，有我的事情你还是别管了。刚才明明就是他太过分了，你那么辛苦做的资料，他一下就丢进碎纸机。没问题的。要是再这样下去，这个项目还没有结束，你就会……我撑得住，我撑得住的。我连牢都坐过，这得算什么？那话不是这么说的。只要他能消一点点气，我做什么都是应该的。可是我会心疼。要不，这件事情交给我去做。不行，我们说好的，这个事情一定要我自己来解决。他也不会有什么大事的，明天再说吧。我先下班了，你呢？我刚才找方丽，就是要通知去开会。我还有一个会要开，要不你等我，开完会我们一起去吃饭。可是我今天有点累了，我想先回家。好。
他怎么了？有点着凉了。别着急，打上吊瓶了，过去过一会儿烧就能退了。出这么多汗。睡着了，我睡了多久啊？一个小时左右吧。怎么样，依依她不烧了吧？温度像是降下来点了。我其实已经失眠很久了，已经很久没有像刚才那样睡得那么沉了，自己都不知道自己睡着了。好像只有跟你在一起才是最踏实最放松的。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你不是说下班就要回来吗？怎么现在才回来？来来来，来了，你倒垃圾哦。对啊，阿姐，我陪你。好。早点休息吧。兰兰，嗯，你知道为什么今天我回来这么晚吗？为什么呀？我去见依依了。你去见依依了？米露出差，正好依依生病了，周元忙不过来，就叫我去帮忙。那不严重吗？发烧。打点滴之后好多了。他为什么又趁米露不在的时候给你和依依制造见面的机会啊？他不会又想搞什么幺蛾子吧？不行，安姐你一定得小心。嗯，你没有跟郎总说吧？本来是准备跟他说的，刚刚在楼下不就正好碰见你了吗？还好我出现的及时。你不能告诉郎总，千万不能说。这有什么呀？如果他问，我就告诉他。嗯，我喜欢说实话，坦诚点好吧？坦诚是指原则问题，不用什么事情都事无巨细的跟他说吧。两个人需要更多的空间呀。哎，你不会跟郎总在一起了吧？哎，你也没怎么谈过恋爱，你为什么最近变成一个恋爱小达人了呢？不是，我最近加入了一个恋爱秘籍小组，里面有超多的精华帖，我把你拉进去吧。你这一天在幼儿园有没有乖？有。嗯，妈妈，我今天拿我的画，今天可是老师表扬的画哟。我看一眼啊，依依现在画画画的越来越好了。哎，你画的是不是妈妈跟你呀？不是，是漂亮阿姨跟我。依依在生病的时候，妈妈不在，爸爸带依依去医院打针了，依依一点都没害怕，也没有哭，阿姨还照顾依依了。哎，你看，我现在好了吧？啊，依依，妈妈给你买了变形金刚，你
你想不想上楼去玩一下他呀？嗯嗯，好，我们上楼玩变形金刚好不好？来，去吧，依依，去吧，去吧，去吧，小心点啊，赶紧去。周月，之前我问过你，对安宇到底有没有感情？我到现在我都还记得你当时的样子，你跟我说没有。现在同样的问题，我再问你一遍。我没骗你。但是林展宏提的条件也太苛刻了吧？哎，再说了，人家红星电通怎么可能以这么低的价格答应被卓越收购？所以我们需要今晚这几位，剩下的差价就由我们来补。我们来补？盛木林，你是疯了吧？你有病吧？你知不知道那是你全部的身家？你这么草率？我发现你遇上安宇之后，你就不清醒了。有吗？有吗？我怎么觉得？我遇上安宇之后，反而变得更加清醒，更清楚自己想要什么。好，上次 VR 酒店你要签对赌，我没拦你，对吧？你这次你更激进，改造红星电通，把它扭亏为盈再造血，这个事情本身没有问题，但是你有没有考虑过这个事情的代价还有回报？凯哥，你冷静一点，我只是赌上我的钱，我没有赌上我的命。我看快了，好在现在没有什么竞争对手。我跟你说，一有竞争对手你就得死。还有啊，这次无论如何不能再搞出什么48小时、什么攻坚战这些幺蛾子。凯哥，我觉得情况没有那么乐观。一米资本最近安静得很反常。什么意思啊？红星电通这个事儿，一米资本也要插手。所以凯哥，你帮我打探一下呗。我拿什么给你打探？喂。OK。卓越的景色挺不错的吧？邵总，我们刚刚还在聊红星电通，结果米律师就来找我，该不会这次一米要和卓越合作吧？红星电通的事情你不用着急，我可以帮你。条件是，这个案子结束以后，离开卓越，离开母亲。我是听过打不过别人就跑的，但我倒没听过打不过别人劝别人跑。还有一个冒昧的请求，不是你一个人离开，带战跟你一起走。这不是生意，我没法离他。你是因为他才回来的吧？最近发生了很多事情，你也不希望他跟周渊再见面吧？带着安宇走，离开这个地方，让他不要跟周渊有任何再见面的机会了。对我来说，只要能和安宇在一起，去到了哪里都无所谓。但对安宇来说不是。所以我不会替我爱的人做任何决定。
我信任的。